find Chinese English quite funny because they don't use the proper, grammatical things. Chinese. I must say Chinese. When they speak English. Exactly. They even don't pronounce it very well. Their lips even don't open for that. Sorry. Yes. Sorry, not offensive. It looks like they're spitting. And I think our accent is better. They need to learn English from us. Hello everyone. Today let's talk about a topic about learning English. Because it's 重新开始了，突然没反应过来，这应该怎么讲？Hello everyone. Today let's talk about an interesting topic. It's learning English. About Chinese. 我的英文能打几分？我刚刚为什么要用英语给大家开个头啊？是因为今天咱们要来聊一个特别有意思的话题。一个印度老哥啊，他在这个美版知乎上问啊，说这个印度人啊学英语都快成第二母语了，这为啥中国人学了10几年的英语，这水平还是就那样了？哎，这话一出啊，这个各国的网友都来凑热闹了啊！咱们今天就来扒一扒呀，这到底是咋回事啊？这印度老哥他可不是随便说说啊，他还补充了一句，说这个中国人学英语啊，那可是10年寒窗苦读啊，那结果还是不行。而且他还觉得这个印度人说英语啊，那是天不怕地不怕的，那敢说就行。As you can see, sir, I am very handsome, as my mother used to always tell me. Now also she tells me. Okay. And I like to play kabaddi, pakda pakdi, and gilli danda. I was number 1 in my village, sir. I have never heard about these sports before, Sir, so I have... don't worry. Once you hire me, I will teach you all of this, sir. Kabaddi, pakda pakdi, gilli danda. My God, you will enjoy like anything. Better than this cricket and football that everybody is watching nowadays, sir. Please give me one chance. 但是中国人呢，好像有点太谨慎了，就是生怕说错一个词儿。这边呢，我觉得我就有点话语权啊。你看我刚刚开头讲的那段英语就是这样子，就是 actually I learn English about 3 years 啊。我其实学英语大概都3年了，但是我是断断续续的学，我没有一直在学。就是你看我学了这么长时间了，但是我的英语还是这种磕磕碰碰的这种感觉，还是就有点害怕。因为我在这个学习英语的时候，就是要学那种什么时态啦，或者是各种词的用法啦，还有就是你要学这个发音问题啦。那个时候我就很怕自己学错呀，就是很怕自己发错音呀，就是那样子会让别人笑话。所以我讲英语的时候，我就非常害怕，就会比较谨慎一点。我们再来看看这个新加坡网友啊，他是怎么说的？他说这个中国的汉语啊，那可是老祖宗留下来的宝贝啊，那是博大精深呀，啥都能够表达，那根本就不需要靠这个外来词。但是这个印度它不一样啊，印度是成了他们沟通的桥梁，有些这个词啊，它都已经变成这个印度语的一部分了啊，这叫什么呢？叫那个文化融合。Don't you want me like I want you, baby? Don't you need me like I need you now? Sleep tomorrow, but tonight go crazy. All you gotta do is just meet me at the... 中国的这个汉语啊，那确实是博大精深的。就拿咱们这个普通话来说，那是非常通俗易懂的。这个虽然我们这个全国各地啊，它都有各种方言，但是呢，我们已经用普通话来普遍了，就是你不需要再去找个第三方的这个语言来表达呀。那接下来呢，就是加拿大网友啊，他也来说了，他说对这个大部分中国人来说啊，学英语他是为了考试，不是真喜欢。而且在中国，就算你不会英语，你照样也是过得挺好的，生活美滋滋的。他还提到这个中国的这个英语教育，它是重视笔试、轻口语的，所以呢，哑巴英语比较普遍。这总结一下，就是说，这么学啊，这个时间再长也没用，他口语是永远上不去，就好像有一道迈不过去的坎儿。我们以前上学的时候都学过很多年英语，对吧？我以前一直觉得我学的是哑巴英语。然后出国之后，我才发现哑巴英语这个说法其实是对哑巴的侮辱，因为哑巴的听力是没有问题的。所以准确的说，我们学的应该是聋哑型英语，既不能听又不能说，只会一些胡乱比划的 body language。
其实这点呢，我也是深有感触啊。就是我学英语啊，其实是为了如果能出国旅游的时候能用上。可是我学了之后，我周围的环境里他们没有讲英语的，就根本就没办法输出，你知道吗？那我最多的输出可能就是说跟我在一块学英语的同学之间，我们可以简单的聊一下。但是我们聊一些比较简单的口语，就像 Where are you from? How old are you? 啦，或者是一些最简单最普遍的这种口语啊。那日常生活中那些口语那种单词量呢，我词汇量也有限，就是交流起来就非常费劲，而且人家用的也少啊，所以我们基本上还是用中文。外国人倒是蛮多的，但是啊，奈何这个中国实在是太大了，他们可能在这个北京啦、上海啦、南京啦这种就是比较大的城市里面会多一些。像我是在一个3线小城市，然后它并没有特别多，当然也有，我也有看到，但比较少。那少的话，那我就很少就有机会去跟这种外国人去交流啊，就是说没有这种输出的这种环境啊。其实我觉得啊，这个大城市里面的小孩他英语真的也是很溜的。第一可能是因为他们有这个环境啊，周围的这种外国人比较多啊。第二也是因为他们也是比较卷啊，就是大城市里面还是比较卷的。所以呢，并不是所有的中国人英语都很差。My stupid heart, don't know. I've tried to let you go so many times before. Then won't about your door, my stupid. Can't believe that I haven't figured out by now. Every time I call you up, all I do is let me down. Hey, how are you? The weather is getting cold. You have to take care of yourself. Act well, sleep on time, study hard, and work hard. Just remember, you can be also be accident. Punish me, you do your best on yourself. 一位中国网友他也站出来说话了，他说自己呢是从6岁开始学英语的，在这个学校里学了有12年，周末呢还有补习班。那个时候他觉得自己的英语倍儿棒，但是后来他发现他在中国这个学英语他是为了考试，就是学习课本上的东西啊，那个老师们他也是只关心你的考点，就是不教实用的，所以大家都不练口语，因为这个高考他也不考口语。他还说他见过老外的这个英语老师啊，他一周啊他上1节课，也不讲课本，就是跟这个学生啊玩玩游戏看看电影啊。但也正是那个时候啊，他开始对英语是感兴趣的，就是喜欢看美剧，而且他还交了很多这个外国的朋友。那从他们这个外国朋友身上，他也学到了很多实用的英语知识，所以就慢慢的，他的英语就说得很溜，而且最后老外都以为他是不是美籍华人。他总结来说就是中国人这个英语差，其实就是口语不行，那只会写和读。听和说呢才是学英语的王道。这最重要的是这个中国实在是太缺英语环境了。你想啊，像我们周围的人不说英语，你学了没地方用，你慢慢就忘了，是吧？所以看完这些评价，咱们是不是就是得反思一下啊？这中国人学英语到底有多难？咱们再来看看这个数据，在全球化的今天啊，英语啊还是国际上用的最广的语言，很多工作其实都会要求你用英语。但是咱们国家搞的是应试教育，就是很多大学生可能学了很长时间的英语啊，还是没法顺利的交流，所以这个哑巴英语很严重。中国呢学英语的人数啊那是杠杠的啊，都不用说。你看像我到现在还在学，还有很多老外他来中国也教英语，中国呢也就成了全球最大的这个英语培训市场之一。这据说啊，这中国人在每年花在英语培训上的钱就高达300亿啊。这按理说花了这么多钱，这个英语应该很好才对吧？但是咱们的英语水平啊，却拿来跟这个国足比，你说气人不气人啊？而早在2013年，中国在亚洲这个英语熟练程度啊，排名就排倒数第2了，只比这个泰国强一点儿。到了2023年，在这个全球应付英语熟练程度的指标排名中啊，咱们排第62名，属于这个英语低熟练度国家。这专家早就说了，这是因为啊，咱们这个英语学习啊，就太注重这个应试了，就是为了考试而学嘛，应用能力太差了。比如你多参加一些这种英语的这个活动啊，表演啦，或者是唱歌啦，就是多培养兴趣啊。你要对英语感兴趣，对一门语言感兴趣，才能提高实际的应用能力啊。
那还要转变咱们的教育观念，就是一定要让这孩子们就多开口说，搞一些那种案例教学了，或者是场景对话了，等等等等。就在全球开放的时代，英语真的是太重要了。所以咱们的外语教育也不能削弱，还要继续加强，不断优化这样才能让咱们的国家更强大嘛。总的来说，这个中国人学英语的时间和钱是真的花了不少，但是因为这个应试教育的弊端一直没有学好。不过我觉得只要找出这个问题所在咱们的英语教育也肯定会越来越好，那大家的英语水平也会越来越高。所以在全球化的今天呢，英语作为一门世界语言，中国人学英语还是很有必要的。大家觉得呢？好了，今天视频就到这儿了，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哦，说说你的看法。我是小懒，记得订阅、点赞、关注哦，感谢您的支持。